老婆跟老公讲，老公，我觉得我一全身上下充满着古典美女的气息，以后我要做个温柔的女人。老公讲说，你到底在说什么？老婆讲，我说以后我要做个非常温柔的淑女。老公说，啥？你去讲一摆。老婆讲，去你妈的，滚一边去。到底老娘要重复几遍呢？这叫习性难改。